故事，品百味人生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分享的故事，老者强占少女为妻，行房时狂风大作，女子，畜生，快住手！明朝末年，华山附近有一个王家庄，庄主是个年近50的老者，名叫王一霸。他发家前有个绰号叫王麻子。他虽然已经年近50，但是长得虎背熊腰，手上青筋暴露，有一层厚厚的老茧，一看就是个练家子。王一霸平生有2大爱好，一个是美酒，一个是美色。他每天可谓是无酒不欢，无色不起。一天，王一霸带着手下到郊外打猎，他们四处寻找着猎物，但是折腾许久也没看到一只猎物。王一霸觉得没趣，于是命令手下启程回家。忽然，草丛里窜出一只野兔，朝着丛林深处跑去。王一霸顿时来了兴致，他说道：“今天不能空手而归，一定要把兔子抓住。”王一霸一路对兔子穷追不舍，很快来到丛林深处，兔子忽然钻进一个小洞，再也不出来。王一霸顿时破口大骂：“好狡猾的畜生！看来今天爷还真的要空手回家。”他收起弓箭往回走，几个手下气喘吁吁地跑来。王一霸骂道：“一群没用的废物！”他们走着走着，忽然看见不远处好像有一间房子。王一霸嘀咕道：“这荒郊野外的，怎么会有房子呢？走，过去看看。”王一霸大步朝着房子走去，走近一看，果然是一间茅草屋。王一霸上前敲了敲门，不一会门就开了，只见一个年轻女子走了出来。这女子身材凹凸有致，肤白貌美，犹如仙女下凡，看得王一霸目瞪口呆。王一霸咽了咽口水，微笑着说道：“这荒郊野外的，你一个弱女子为何孤身在此？”王一霸这一问，女子神色突然变得忧伤起来，她忧郁地道出了实情。原来这位女子名叫龙雪儿，他们老家正在闹饥荒，饥荒导致匪患四起，民不聊生。他父母带着他和哥哥一路逃亡，躲避着匪患。他母亲见女儿长得漂亮，怕引起他人注意，于是就让女儿女扮男装，还故意在她脸上涂抹着锅底黑。这一路逃亡，他哥哥竟然走丢了，后来几经寻找未果，只能暂时作罢。他们逃啊逃，逃到这华山附近，身上所带的干粮已经吃光，他们就想着先在这丛林里安顿下来。他父亲龙强以前是个猎人，在这丛林生存完全不成问题。一家人经过几天的努力，终于搭建了这间可以遮风挡雨的茅屋。房子搭好后，一家人就这样暂时安顿了下来。他们举目无亲，在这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就想图个清静和安定。他母亲张氏在附近找到一个水源，父亲会打猎，山里还有各种野果，这下他们吃的住的都有了，一家人开开心心的在山里生活着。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一天，龙强在打猎的时候，发现在一座悬崖边有一窝野生蜂蜜，眼看有好多金灿灿的蜂蜜掉在悬崖下面，好是诱人。龙强扛着一只野兔回来后，交代女儿把兔子烤来做当日的晚餐，还说他发现了一窝好大的蜂蜜，他需要张氏跟他一起去把蜂蜜摘下来。他说这蜂蜜营养价值很高，还可以美容养颜。很快，龙雪儿父母就匆匆朝山上走去，没想到他们这一去竟是永别。龙雪儿一直等到天黑也不见父母回家，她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父母只怕是出了什么意外。龙雪儿一没夜睡，她希望能有什么奇迹发生，可是等了一夜也没等来父母。隔日天刚亮，龙雪儿就疾步朝山上走去，她四处寻找着父母的踪迹。她根据父亲当天的描述，找到了有着野生蜂蜜的悬崖。她看到悬崖旁边有很多攀爬的痕迹，断定父亲确实来过这里。她仔细地勘察着种种蛛丝马迹，她忽然看见悬崖上面一棵树上有一根树藤，
树藤另一端缠绕在树干上打了一个死结。看来父亲应该是借用树藤将自己吊在半空采摘蜂蜜，不料树藤断裂，导致他坠入悬崖。那么母亲又去哪里了呢？龙雪儿不禁生出疑问。他继续寻找着线索，忽然看到悬崖下面有一个小石阶，石阶上有人为的痕迹，台阶上方处有一个新鲜的泥坑，泥坑里还有几根断裂的树根。难道父亲当时从半空坠落时没有直接坠入悬崖，是刚好坠落在石阶旁边？旁边有一棵小树，父亲抓着小树往上爬，母亲着急了，就来到旁边想把父亲拉上来。由于石阶光滑且有青苔，结果父亲失足，还把母亲拉着一起坠落悬崖吗？龙雪儿想着，只有这种情况才会使他们双双坠落悬崖。根据痕迹分析，完全符合这种情况。龙雪儿泪水止不住地流了下来，她仿佛看到父母当时无助的眼神，都怨她当时没有阻止父母去采摘蜂蜜。她站在悬崖边，高声地呼喊着父母，嗓子都喊哑了，也没听到任何回应，只有她的声音在山谷回荡，周围死一样的寂静。她每天都要来到悬崖边呼喊父母，只是始终没有寻到父母的踪迹。他心里默默地祈祷着，希望能有奇迹发生。龙雪儿一边述说，一边哭泣，哭得梨花带雨，让人看着好生心疼。王一爸看着哭得四个泪人的龙雪儿，恨不得把她拥在怀里。他上下打量着龙雪儿，看得心痒难耐。他露出一个自认为很慈祥的笑容，对龙雪儿说道：我很同情姑娘的遭遇，你父母现在已经坠入悬崖，只怕是凶多吉少了。你现在一个人孤身在这荒郊野外，多不安全呐！我家就在附近，姑娘如果不介意，可以到我家暂且住下，我隔日派人到悬崖下面看看能不能找到你的父母，你看这样可好？龙雪儿打量着王一爸，只见他衣着华丽，一看就是个富家老爷，他年纪和他父亲相仿，看着不像坏人。龙雪儿说道：那太感谢您老了，只是小女子无德无能，只怕会给您添麻烦。王一爸看着龙雪儿如此彬彬有礼，连忙说道：哪里的话，我家里丫鬟和手下人都有上百人，你要是觉得不好意思，还可以帮着我家干活，给你管吃管住，还给你工钱。龙雪儿一听还可以挣点工钱，于是高兴地答应了王一爸。其实王一爸帮助龙雪儿是假，想占有她才是他的真正目的。龙雪儿很快在王家庄安顿下来，王一爸也确实派人到悬崖下面去寻找过龙雪儿的父母，除了寻回他父亲生前使用的一把柴刀外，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龙雪儿除了默默为父母祈祷外，其他的什么都做不了。她隔三差五就会回到山上看看，她幻想着怕哪天父母回来找不到，她会着急。自从龙雪儿在王家庄住下后，王一爸就对她格外关照，经常给她送礼物。其他丫鬟见后纷纷投来羡慕的眼神，他们时不时还主动过来讨好龙雪儿，搞得龙雪儿很不自在。她隐约感觉出王一爸的用心。王一爸年龄跟他父亲不相上下，虽然也有几个小妾和他年龄相仿，但是他绝对做不到嫁给一个可以当他父亲的老头子。他性子刚烈，认定的事情绝不会改变。王一爸再三向他示好，他都不为所动。他把王一爸送他的东西全都退还给王一爸。他对王一爸说道：老爷，我只是一个下人，承受不起这么贵重的东西，还请老爷不要为难我。王一爸哈哈笑道：你是个聪明人，难道你还不明白我的用心吗？你知道这庄里上上下下有多少女人想着我对她们好吗？你别不识抬举，如果你从了我，我会让你享尽荣华富贵。王一爸边说边朝龙雪儿靠近，他把龙雪儿逼到床边。突然，龙雪儿从枕头底下拿出一把剪刀，抵着自己的脖子。她说道：你不要过来，过来我就死给你看。
王一霸见状赶紧退后，他连忙说道：“使不得，使不得！你赶紧把剪刀放下，我这就走。”说完，王一霸就走出房间，并把房门拉上。龙雪儿赶紧过去把门销上起来。王一霸回去后心有不甘，他寻思着不能让到嘴的鸭子飞了。他心想，既然她这么刚烈，软的不行就来硬的，不过这么刚烈的女子也我喜欢。想着想着，王一霸不经意间淫笑起来。一天，他暗中让人把龙雪儿软禁起来，3日后他要强娶龙雪儿，和她成亲。很快迎来良辰吉日，王一霸让人暗中给龙雪儿下了药，他们很快拜堂成亲。接着龙雪儿被人送入洞房。王一霸邀请了很多道上的朋友来家里做客，席间大家一阵推杯换盏，大家纷纷向王一霸敬酒表示祝贺。大家纷纷说道：“庄主老当益壮，一春接着一春。”大家可是羡慕不已啊。酒过3巡，客人们纷纷离去。王一霸此时也有3分醉意，他朝着洞房走去。他一进门就看见龙雪儿乖乖地坐在床沿等他。他于是把门关上后，走到床边摘下新娘的盖头。此时的龙雪儿看着更加美丽动人。龙雪儿恶狠狠地瞪着王一霸，但是他动弹不得。他想着自己就要被这老头玷污，眼泪不自觉流尖了出来。他真想一头撞死，但是身体却不听他的使唤。王一霸看着龙雪儿竟然哭了，他淫笑道：“娘子，今天是我们的大喜之日，你怎么还哭了呢？你放心，一会夫君会让你欲仙欲死的。”王一霸快速脱去自己的衣服，接着给龙雪儿解开纽扣。他急不可耐地熄灯上床。就在他准备有进一步动作的时候，门外忽然刮起一阵大风，新房窗户吹得吱吱作响。忽然，房门被大风吹开，随着传来一个震耳欲聋的声音：“畜生，赶紧住手！”王一霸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打搅了兴致，他顿时火冒3丈，大声说道：“哪里来的毛贼，竟敢在此装神弄鬼，有种就滚出来！”王一霸快速穿上衣服，抄起一把大刀。此时只见一个白衣女子忽然飘落在王一霸面前。王一霸见来者竟然又是一个美女，顿时心里乐开了花。他哈哈哈一阵淫笑，说道：“你打搅了我的好事，不如你今晚就留下一起伺候我吧。”哈哈哈！呸！就凭你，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淫心不改，真是罪大恶极。像你这种作恶多端的奸人，死10次也洗不清你所犯下的恶行，你就受死吧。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女子手里瞬间多出一把长剑，她举剑朝王一霸刺去。王一霸也确实有2把刷子，他硬是接下女子的攻势，和女子激烈交锋。两人一盏茶的功夫就大战几10回合，女子不想再浪费时间，她一个飞身跃起，接着人剑合一，一分为4，竟然变成4个一模一样的女子朝王一霸一剑劈去。王一霸四面受敌，他分不清哪个是真哪个是假。突然听到噗的一声，瞬间血花四溅，王一霸竟然被活生生地劈成2半，随后重重地倒在地上。突然几10个人拿着刀剑赶来，原来是庄里的打手听见打斗声赶了过来。他们看到王一霸惨不忍睹的尸体后，一个个吓得双腿发抖。女子说道：“树倒猢狲散，识相的就赶紧离开王家庄，以后好好做人，不再做残害老百姓的事情，不然王一霸的下场就是你们的下场。我知道你们其中有的人是被逼无奈，但是现在王一霸已死，你们现在已经自由，赶紧回家吧。”一群打手对女子连连道谢，然后各自离去。他们耳边再次响起一个声音：“请你们切记刚才我说过的话，如再行恶，别怪我没给你们改过自新的机会。”打手们吓得瑟瑟发抖，纷纷回答道：“姑奶奶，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。”白衣女子给龙雪儿把衣服穿好后，
给他服下一颗解药。不一会儿，龙雪儿就行动自如了。她赶紧跪下给白衣女子道谢。白衣女子赶紧把她扶起，说道：“我叫白雪，以后你就叫我姐姐吧。走，我带你去见你父母。”龙雪儿又惊又喜，没想到自己父母真的还活在人间。原来当日龙雪儿父母跌落悬崖时被白衣女子所救。白衣女子是一只狐仙，她在悬崖边上的山洞里修行。说起狐仙救助龙雪儿父母，还得从一段渊源说起。龙强年轻时是个猎人，有一天他在上山看见一只受伤的狐狸躺在地上奄奄一息，于是救下了受伤的狐狸。他把狐狸带回家里悉心照顾，直到狐狸恢复后离开。狐狸走的当晚给他托了一个梦，我们狐狸一族一直流传着一个救命秘术，就是任何一只狐狸在遇到生命危险时，可以向狐仙求助，狐仙会第一时间出现相救。每个狐狸一生只能用一次秘术，你救了我的性命，我把这次秘术送给你。假如你遇到生命危险时，你就念出术语：天灵灵，地灵灵，狐仙姐姐快显灵。这样狐仙就会显灵帮助你。龙强在危难之际突然想起曾经狐狸给他托梦说过的话，他于是念出术语，没想到真的有狐仙出现救助他们。龙雪儿一家人开心地团聚在一起，这种失而复得的感觉让他们一家人喜极而泣。狐仙看着他们一家团聚，很是欣慰。随后龙雪儿父亲还对他说出一个惊天的秘密，龙雪儿原来不是他们的亲生女儿，当年龙雪儿父母和她是世交，龙雪儿母亲何氏当年长得跟女儿一样漂亮。王一霸当年贪图何氏的美色，在一天晚上，他带着一帮手下闯入龙雪儿家里，无情地杀害了龙雪儿的父亲。他母亲何氏见状，赶紧把几个月大的龙雪儿躲在一个柜子里。后来王一霸奸污了何氏，并将他掳走。何氏后来跳河自尽。龙强那时正巧有事来找龙雪儿父母，他看到好友一家遭此祸害，悲痛不已。他听到龙雪儿在柜子里的哭闹声，才将龙雪儿救下。他为好友操办完后事后，带着龙雪儿和妻儿从此隐姓埋名。也许冥冥中自有定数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王一霸坏事做尽，终究自食其果。狐仙后来带着龙雪儿一家来到王家庄，他们把王一霸这些年收刮来的钱财全部分给当地的老百姓，还给老百姓们分田分地。龙雪儿一家后来就居住在王家庄里，他们把王家庄改名为义善堂。3个月后，龙雪儿养父母找回了逃亡时走散的儿子，后来龙雪儿嫁给了青梅竹马的哥哥，从此他们一家快乐地生活着。故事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